原来木板之间还能这样无缝连接，秘密就在于一款双头钉子，用它来拼接2块木板，操作简单又高效。拼接完成后，木板间严丝合缝，看不到一丝缝隙，连钉子的痕迹都完全隐藏，整体外观干净又美观，完全不影响器物的颜值。不管是制作家具、打造收纳柜，还是进行木工，这种连接方式都特别实用，既保证了牢固度，又兼顾了美观性，实用性拉满，真心不错。